Rapido Tank Sparking， 我们的兔坦气泡瓶，兔子坦克是街头涂鸦的花字才开始讲。然后你打开的时候，它是这样，有没有？它是有一个长度的电池一样是在后面，那它表面都是电镀，所以很容易 A 到的话就会很明显，让大家欣赏一下。Rabbit Ten Sparking， 你看它上面有放这个，回去拿到之后要摇。